念他，紧乐，这是八部归身就是念住，前他婆，紧那罗，啊，他们是天地的乐神，这个天地是桃李天王，我们中国人称他做玉皇大帝，玉界第二层天。啊，是天空天宫里面的月神。啊，主管集会的时候，他们来左右。啊，这是乐队的，像队长一样。啊，他们指挥这个乐队的，素谈流利之情，其音普文词大千三千大千世界之乐吧。啊，这是桃李天。桃李天的这些乐神也了不起啊，他们弹的琉璃琴音声普遍三千大千世界，三千大千世界的众生有缘的能听到能看到啊，他能现种种瑞相，我们今天听谢总的谈话，他父亲往生90多岁，有天佑，有瑞相，有人看到莲花在空中，而且时间很长啊，看了几分钟再消失啊，几分钟的时间说明不是眼睛看花了啊，真见到了。那么由此可知，诸佛菩萨这种无比祥瑞之相啊，微妙的乐音，确实是遍大千世界。还不止，应该怎么说？遍法界虚空界，只是我们的眼耳要障，没有恢复本能，本能就是天眼天耳，没恢复啊！啊，修行，功恨。帮助我们取得果位，果位越高能量越大，但是唯一不相同的往生到极乐世界，你六种神通的能量几乎跟诸佛如来差不多，我们要相信啊，相信的人有善根的，不相信的人善根不足啊。比较容易见到的瑞相、音声，容易听到的，啊，还有意象。闻到的
我相信有一些同学有这些亲身有这些感应啊，那么这些感应时间虽然不长，真有不是没有，我们从这个里面冷静去思考，去体会，是真的，不是假的，啊，都可以作为经论里面真实的证据。增长我们的信心，坚定我们的愿心，决定求生净土。该放下的要放下，不该放下的也要放下，啊，恢复清净平等觉。经题上这五个字是修学的功夫啊，得清净心就是正阿罗汉果，得平等心就是三贤菩萨，觉就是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学佛学什么？就这五个字。这五个是修因，果报呢？经体的上半段，大乘表智慧，无量寿表福报，啊，庄严代表相好，统统去做，有因有果。真心切愿，老实念佛，就能够得到大乘无量寿庄严。啊，因自性本具，果也是自性本具。阿弥陀佛，阿弥。陀佛，阿弥陀佛。